佳瑜，你看见没有？明天适合出游，你最好和你的那些个男朋友一起去玩。真的吗？啊？那上个星期你说我适合在家待着，结果让我妈逮住干了一天的家务。王松，你那个是电脑啊，还是黄历呀？黄历？黄历是什么？哎，也对，黄历从某种意义上说是具有中国特色的原始电脑。四姐，要不要我帮你算一算？告诉你吧，前一些个星期，我就是按照电脑的计划来安排我的星期天，结果怎么样？我和我的女朋友和平共处，一次架也没有吵过。那这个星期你怎么安排的？看看啊，早上陪我的女朋友共进早餐，上午和我的女朋友去逛商场，下午和我……行了行了行了，一张嘴一女朋友，一张嘴又一女朋友，有完没完呢？哎，我说我的女朋友，关你什么事儿啊？王总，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是真爱人家，你就赶紧跟人结婚；你要是不爱人家，你趁早跟人拉倒，别整天女朋友女朋友的。哼，说是女朋友，连早餐都共进了，谁知道是女什么呀？我爱结婚不结婚，你管着吗？我告诉你，我只想谈恋爱，不想结婚。我的女朋友也和我一样。哎呀，夏雪，你也真是的，你管那么多干什么？王松啊，到时候有人管，到时候只怕他呀想接也得接，不想接也得接。都几点了，怎么还不开始工作？我们不正工作着呢吗？啊，坐那儿傻愣着也是工作。昨天我不是交代了吗？今天你们3个出去，咱那电脑里还有好几个光棍没着落呢。大妈，你看天那么热，王松的电脑说了，这样的天气只适合在屋里睡大觉。什么？一个月好几百块钱养着你们在屋里睡大觉啊？快走快走快走吧，去吧。还愣着什么呢？走吧。这天儿，真是只适合在屋里睡大觉。英妹子，英妹子，叫谁呀？刚躺下。哟，您是找我啊？您歇着呢。我这正在这儿思考工作。您是？没变，跟小时候一样。您说什么？我怎么听不明白啊？你好好想想，小时候你住老娘家，你老娘家东邻是不是有一棵枣树？有一回，你偷着上树摘枣，不小心从树上掉下来了，是谁在底下接着你的？哎呦，表姐呀！哎呦，来，坐。您怎么上这儿来了？嗨，我是从二柱子他妈那儿啊打听到你这个地址，找了好几回啊，才找着你这个部门。哎呦，好。夏雨，我不想在这儿干了，你要有什么想法，也早做个准备。不想干了？
为什么呀？这还用问啊？读了一肚子的圣贤书，结果被一个街道老太太管着，活着真没。可也是，你瞧瞧今天他那副嘴脸，整一更年期。更年期，那他时间也更得太长了。我告诉你，从我认识他那天起，10多年了，他就一直在更。哎，来，快吃，快吃，快吃！哎，回头咱就说呀，给一个光棍介绍了一个姑娘，那姑娘呢不吃冷饮不见面，咱就可以找老太太报销了。哎，你往里，你往里。带你的。思杰说他被大妈管够了，不想干了，咱们怎么办啊？啊？不想干了？那你想上哪儿去干去？上哪儿干，都比在这儿伺候一个街道老太太强。嗨，思杰啊，平时看着你挺深刻的，怎么我去买冷饮这会儿功夫你就变得浅薄了？你应该好好看看现代哲学，人生下来就是不自由，走到哪儿能没人管着你吗？怪不得你放着电脑专家不干，上这儿来，没人管着你难受啊。不对，列宁怎么说的？革命往往在统治比较薄弱的链条上发生。像咱们这儿吧，被一个街道老太太管着，就是统治薄弱的链条。关键是在于咱们要进行努力，从被人管制到管制别人。你的意思啊，原来你上我们这儿来混是有目的的。那当然，就跟这当年毛主席去安源似的。其实思杰，你无论从理论水平、个人修养，都是我们这儿最高的。虽然现在提倡干部年轻化，是吧？但是你还可以再干一些。我干了，你们干什么呀？哎，你当正的，我们2个人做副的呀。一个中心仨领导，一点都不算多。哎，就是，我爸那个处就是5个处长1个兵，就连那个兵还是一个副处级的巡视员呢。你听听。行啊，王松。哎，你这冷饮开发票没有？啊，没发票可是不好报销啊。看这样，你有什么心事吧？有什么事告诉我，帮你想想办法。他们都结婚好几年了，连个孙子也没有。是不要呢，还是？我也不知是怎么回事，问他们吧也不说。我都这么大岁数了，他们快点有个孩子，我帮着给拉扯大了，也就没心事。可他们看你这么点事儿就哭，放心吧，这事儿交我了。你能行啊？我整天在跟他们磨都不管用。你是你，我是我，表姐，告诉你，你妹妹我在政府部门工作一辈子了，别的本事没有，就这样。生得多的咱叫她不生，不生的保准让她生出一个来。哟，小两口还分床啊？要不找您来商量吗？这儿子大了，说他也不听，这事儿又不好跟儿媳妇说。英妹子，你说这年纪轻轻的他是怎么回事儿啊？哎，回来了，整天呀就这么嘻嘻哈哈的。妈，我的声乐老师说了，明天苏梅也可以成为他学生了。那不是因为你昨天又给他买2条烟吗？哎妈，从我的存折上面取出100块钱了。成，大鹏，你表姨来了，她是在政府部门工作多年的。英妹子，我家这表姨数不清了。大鹏，苏梅，这里是表姨。表姨，哎，夫人您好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
表姨，哎，你好。啊，你好，你好。大鹏、宋梅，你们陪着表姨说话，我去倒点茶去啊。啊，那你陪着表姨说话，我把声乐老师刚教我这内容我消化一下。来来来，坐下坐下。不是您甭那么客气，哎，不客气不客气，坐。表姨您坐啊。哎，我就这儿了。哎，大鹏，你们结婚几年了？那您是说从那个领证算呢，还是说从那什么时候算呀？当然全算了，全算。全算上的话就是5年了。哦，5年了啊。那孩子好大的了吧？领出来让表姨看看。表姨啊，我们根本没孩子啊。没孩子？结婚5年了，怎么没孩子？我们不想要，主要想搞点事业。不想要孩子？不要孩子结什么婚呢？那结婚就是为了要孩子啊？那当然了，结婚不为要孩子，那为了什么？那要孩子又是为了什么？哎，要孩子这是顺理成章的事啊。从大了说，是为人类的传宗接代。哎，表姨，现在世界上人口够多了，我们就不去凑那热闹了。那你们也不为自己想想，现在年轻，老了以后怎么办？我们俩办了养老保险了。哦，养老保险，我知道，不是跟那退休金一样吗？光有钱也不行啊，身边没个招呼的，连个说话的都没有，那叫什么过日子？哎，去敬老院呢。现在我们这些朋友将来都会老啊，到时候聚在一起，想怎么玩就怎么玩呗。哎，姑娘，人呐，1岁年纪1岁心，到那时候你后悔都来不及了。听大妈的话，趁年轻抓紧时间生一个，有了孩子，你就知道有孩子的乐趣了。小孩是挺好玩的，可是我一想，又得给他洗尿布，又得给他做这个做那个的，我就累得慌。再说了，等我生完孩子，还不得胖成水桶了？表姨啊，我们算过一下，生孩子带来的麻烦远远大于孩子给您的乐趣。嘿，年轻人，你怎么这么说话呢？你妈要也这么想，这世界上还能有你吗？嘿，那正因为我妈生我不容易，我才决定不能要孩子。您想啊，这孩子生出来，那麻烦事咱就不说了啊，他还得上幼儿园啊，小学、中学、初中、高中，咱得培养啊。你像我这有工作，而且我还想在声乐上有所发展啊，这个学声乐，那就根本连门都没有。而且这孩子还得上大学，上完大学得参加工作吧。他还得结婚，再生孩子，简直就是终生苦役。大鹏，你的思想有问题。现在有好多青年人受西方资产阶级思想的影响，对生活缺少热情，缺少热心。像你这样的，连自己的孩子都不爱，还能爱国家吗？要是发生了第3次世界大战，像你这样的，没错，他早叛变了。表姨，您这刚上的好。来，玉妹子，喝点水。哎，好，谢谢。大鹏啊，平时妈的话你不听，妈没文化，说不到你心里去。你表姨在政府工作部门这么多年了，她的话你可不能当耳旁风啊。表姨，真是谢谢您了，看您老通情达理的，我们也就不瞒您了。您刚才的话真是句句是真理，您以为我们就不想生啊？对，想生哈，想的晚上都睡不着觉。那怎么不生啊？是啊，那怎么不生啊？这生孩子得要有能力呀，没能力呀。对，没能力，他就是我有点心有余而力不足。什么？你们说什么？哎，老姐姐，老姐姐，老姐姐，别问了，孩子有难处。
别拿着当回事儿，其实这也没什么。这种事儿啊，不能着急，越着急越生不出来。你看，我表姨不会在政府部门工作，水平就是高。我们呢，关键是太着急了，啊！你看，尤其这苏梅，一着急就想哭。哎，你说着你就来了，别哭了，你再把我表姨吓着，咱到屋里哭去啊，上屋哭去，走。你看，哎，劝您的啊。哎呦我的天！又冒出个表姨呀，她是。你刚才反应更快。不可能，我们家大鹏啊，不可能有毛病。老陈家烟火向来兴旺，他爷爷那辈儿啊是弟兄6个，他爹是兄弟4个，到了他这辈儿啊，要不是他爹死得早啊，也不一定是他一个男孩子。表姐，这就看出你没文化了。你知道有个大科学家叫佛生德的吗？您认识？在哪个村啊？我也不认识。我们那儿有个叫夏雨的，他认识，说是在地球的那边住。这个佛什么德说呀，像大鹏这样啊，没有爹只跟着妈长大的孩子，有一种叫什么劫，所以不生孩子。这是谁在胡说呀？我们村王寡妇她儿子啊，跟大鹏一样大，人家不光生了，还生了好几胎呢。哎，是不是大鹏媳妇儿有毛病啊？那天呢，我问大鹏怎么不要个孩子，大鹏说啊，不着急，不着急。我火了就骂了他几句。大鹏的媳妇儿赶紧说：“别骂大鹏，不怨他，是我的事儿。”他这么说的？这就对了。哎呦，可问着明白人了。秀娟，我都找了3天了。啊，哎，等会儿。哎，王松，借我笔试试。哎，等一下啊。说，坐5路车到终点，到32路，在九曲桥下车，前行200米，右转弯，路左第4条胡同，第358号，找姓李的，晚上在家。好，行，就这样啊。哎，苍天不负有心人呐。大妈，我一听您说这路线，我头都晕了，还得晚上去，您能行吗？万一碰上一个老头儿还是流氓怎么办？帮助人嘛，还能怕危险？那我提个意见好不好？计划生育是我们的基本国策，可是有些人身为党员干部，偏偏干一些违背政策的事儿。计划生育，计划生育，是说生孩子要有计划，也没说不让生啊。我觉得咱们应该透过现象看本质。通过这个事儿，我们可以看出，有些人观念陈旧，思想老化，已经不适合在领导岗位上工作了。你知道什么意思？帮人生孩子就思想老化，那妇产医生怎么干？问题在于人家根本不愿意生。丁克家庭听说过吗？丁可嘉，丁可嘉跟陈大鹏家有什么关系？说您思想老化了吧？连丁克家庭都不知道。不懂丁可嘉就不能当领导了。总理的政府工作报告里就没这一条。你倒懂，你可当不了。你，哎，诸位，大妈也是古道热肠。大妈，您还是抓紧去吧，去晚了又见不着那位李大夫了。道儿挺远的，您就打个的啊，把发票留着，回来我给您签个字就报销了。什么？没什么，您抓紧去吧。真是庶子不足为谋。看看你们着急的，差一点误了大事儿。王松，我可告诉你啊，
压迫越久，反抗越烈，我们的忍耐力已经到了极限了。知道，小不忍则乱大谋。我看你们啊，真是妇人之见，想干成大事儿，首先得学会忍耐。不过我看，老太太目前干的这件事儿，正是咱们的一个机会。咱们应该跟陈大鹏谈谈。哎，妹子，快请进，快请进。来，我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李大夫。哦，有好几家报纸和杂志啊，都有他的报告文学。哦，经过他治疗以后出生的小孩就有500多个。是吧，李大夫？是的，503个。哎呦，真是活菩萨到了！快请坐，李大夫，快请进，快请坐。您坐，坐，请坐，我给您倒水啊。金英妹子，你办事可真快呀！小时候我就看出你利索来了。可不容易了。我上李大夫家跑了2趟。哦，人家一般都不出诊，全看我的面子。李大夫，小时候我住老娘家的时候，常去我表姐家玩儿。是的，童年的朋友，相见难得。大夫，这可真是苍天有眼呐，给我们老陈家开恩了。大夫，您是不知道啊，我从30岁上啊就守寡，老伴儿临死的时候啊留下一句话，给大鹏娶个媳妇儿，多生几个孙子。这不，媳妇儿啊总算是娶上了，可就是啊，老是不见动静儿。我每年呢都来住上几个月，这回您来了就好了。哎，回来了。啊，今天我的老家又来人了，这是哪儿啊？是你表姨请的大夫。哟，您哪儿不舒服啊？我没病，人家李大夫是送子观音。什么？啊！来，闺女，来，我跟你说个事儿。进来，给您看看有没有妇女病。妈，您怎么能这样啊？人家都来了，好闺女，听妈的话，让人看看没有病不更好吗？我说着玩的，我哪有什么病啊？闺女，妈求你了。哎呀，大鹏，你去，没你什么事儿，进屋待着去。闺女，来，让大夫看看，看看啊。哎，妈，您这有事干嘛呀？您这大鹏，经过李大夫治疗以后出生的小孩都有503个，放心吧。哦，那好，那这么着，妈，您陪着表姨跟李大夫跟这说话，到时候走的时候叫我一声啊，我送他们就行。哎，大鹏，给我站！苏梅，别不好意思，女人都得从这关过。是过这关是没什么问题，可他就是要一听说大夫来吧，他就头晕，就晕。你看，晕上了吧？你看，快屋里躺会儿。大鹏，你怎么这么不听话呀？你看这俩孩子，哎呦，大夫，您可千万别在意呀。我这儿媳妇儿她脸皮薄，见了生人就这样。没关系啊，你告诉他，不用做检查。李大夫，让苏梅伸出手来，您给号号脉行不行？那哪成啊？哎，行。过去啊，我给那些夫人小姐们看病啊，叫悬丝诊脉，哎，就是引出一根线，就可以看出她的病。哎呦天哪，真是神医呀！苏梅，你听见了吗？大夫说啊，你不用出来，把这门开一条缝儿，你伸出个手来就行啊。老姐姐，您儿媳妇儿准是个勤快人。可不是嘛，能干着呢。啊不要乱动。哎，吃饭怎么样啊？挺能吃的，一顿能吃2大碗。哦，大夫，没什么大毛病吧？别急啊，别急。还挺复杂的。是不是好腰疼啊？是，没错。肾虚啊。哦哦，
小腹酸软。没错，您老真是神医。月经呢，是提前啊还是拖后啊？进入10日性阶段。这老东西怎么什么都问？挺正常的。哦，颜色怎么样？是不是？正常，一切正常。哦，大夫，您可摸了半天了啊！我听说人省医院的大夫手往上一搭就知道什么毛病，您这个行了。大夫，怎么样啊？大夫，到底怎么样啊？这病情可不轻啊！这么说，老陈家没指望了？哎，这得看你求到谁的门下了。你知道我的外号叫什么吗？叫什么？ 3副灵。只要我这3副药开下去，他一吃了，那就是使女也得叫他生孩子。哎呦，谢天谢地，真是活菩萨！哎来，闺女，哎，这就好了。表姐，哎，你看你找了个好媳妇儿，瞧人家脾气绵的，哎呦，不像我们家那个，你说他一句，他有10句等着你。苏梅，你妈这辈子可不容易，好不容易熬到大鹏成人上大学，可别惹他生气啊！不惹他生气。哎，这就对了。来，别客气，别客气，别打，别怪怪吃你别客气，那个别客气，无功不受禄，咱们还不认识呢。嗨，这一坐下不就认识了吗？哟，这怎么打？就是，其实啊，咱们早就是一个战壕的战友了战壕啊！什么战壕？四姐，哎，你看我接电话，你跟他们说。我说的没错吧？他们还不知道吧？这2天啊，一直缠着你们的那个老太太，啊，就是号称你们表姨的那个，嗯，也一直强迫我们生孩子，哦，杨妈妈。迫害我们多年了闹了半天的老太太是你们这儿的。啊！不好意思，那您怎么不看着他呢？老让他上我们家指手画脚，这怎么当的事儿啊？就是啊，不是我们不管，这人老了吧，不太好管。没错儿，所以呀，我们才找到了你们，是不是？咱们联合起来作战，不能听他的，对不对？男子汉大丈夫，说不生就不生。哎呦，我们是不想生啊，就是他妈太可怜了，那老太太想孙子想的都要想疯了。更何况我在学习声乐，哦我这是其实啊，这不是一个生不生孩子的问题，人这一生应该有勇气自己选择自己的生活。要是连生不生孩子这个问题自己都做不了主，那还叫什么人的生活呀？没错儿，大鹏这人呢，在他妈面前一点个性都没有。哦，哎，大鹏，你听见帮办说什么没有？听你妈要是再和那老太婆逼我生孩子，我就真跟你急。不生，不生啊，坚决不生。好，昨天跟她说了，没来得及去。宋梅，宋梅，哎，我都问了2遍了，快把这药喝了吧。哎妈，您先搁那儿啊。哎，宋梅，好闺女，咬咬牙就喝了，我给你搁了白糖呢。好，再见啊。哎，大鹏，你来。哎，正好，你把这药喝了，这药是照着你的脉象开的。你说什么？对，哎，是。那天李大夫是号的大鹏的脉，啊，我跟您说实话吧，我跟苏梅啊都没什么毛病，我们就是不想要孩子。不信，好好的谁不想要孩子？您看我骗您干嘛呀？您忘了您刚来的时候，苏梅不是正休病假呢吗？那是刚做完人工流产。你说这些干什么？你们，大鹏啊，我怎么生了你这么个狠心的东西？行，你知道这药多少钱呢？100多块。妈，到点了，我得去上班了。我不管，
你们爱上哪儿上哪儿去。妈，那我也先到我声乐老师那儿了啊，他等着我呢。您好好在家待着，别生气啊。您不行就到啊，就这样啊。哎，大鹏，路上小心点儿。这么贵的药。哎，妹子，你是我哪辈子造的孽？管他又管不了，不管吧又不放心。表姐，别太伤心了。现在的年轻人都这样，体会不到做老人的心情。老陈家在村里呀，几辈子也没赚出个不字来。你说大鹏这样，叫我怎么有脸见人？表姐，你气病了？哪儿啊？这不是李大夫开的药吗？怎么，你也有那病？我有什么病啊？您知道这药多少钱？100多块呢。他们不吃，也不能扔了呀。妹子，要不你也来点？不，我孩子一大窝了，用不着这药，用不着。只要他们俩没毛病啊，你就不用那么发愁。大鹏还年轻，早晚有一天呐会明白的。唉，就怕我等不到那一天了。刚才我还在想，干脆一根绳子勒死算了，眼不见心不烦。表姐，你可别朝这路想哦。你活着他们都不生，你要不在了，他们不是更不生了？哎，说起来，大鹏啊也算个孝顺孩子。我有个好办法，保证让大鹏听你的。哎，来了，妈，您看看我做的面啊，真的，您尝尝我这特别的面。我不吃，这回啊，你说什么我也不听。行了，您就别演戏了，您这不干。都60多岁的人了，连个孙子都没有，那活着还有什么盼头？好，不吃啊，不吃了，坚决不吃。可是按国际惯例，绝食不能绝水啊。哎，你真是跟一老太太一般见识，你这。陈大鹏，告诉你，我可是已经仁至义尽了啊。他这不是老糊涂了吗？你就原谅他一回。是，原谅，谁原谅我呢？再说了，他就是个叫花子，也是你妈呀。这事儿传出去，人家怎么说我？说我不给他吃。我限你2天时间，叫你妈起来吃饭，要不然别怪我不讲理。那他不是都是为了让咱生个孩子吗？你甭说了，这事儿又是你那表姨出的主意，我找他去。什么？有这种事儿？这简直是太过分了！哎，苏梅同志，问题的关键还是在您这儿。只要您不生，天王老子也没有办法。啊，没有，还没有像您想的那么绝望啊！我告诉您啊，以后他们再逼你，啊，对，就给他玩点绝的，来点狠的，对，就这样啊，再见啊！哎呀，简直是是可忍，孰不可忍！怎么了？大妈挑唆人家老太太绝食。笑什么呀？哎，咱们还说他思想僵化呢，你看他这斗争手段，够新潮的。你还有心思笑？那陈大鹏都快盯不住了。太好了，这回啊，看大妈还有什么话说。
又在屋里聊大天呢。也罢，这天儿只适合在屋里聊天儿。大妈，苏梅来电话了，说她婆婆闹绝食呢。苏梅来电话了，她怎么说？是不是快盯不住了？是快盯不住了。大妈，是不是您教她婆婆这么干的？可不，我就知道这手总管用。怎么样，姜还是老的辣吧？您还乐呢？您犯政治错误了。什么？您破坏安定团结。安定团结？对呀，对呀，现在什么游行啊、绝食啊，都得报公安部门审批，您知道不知道？真的？可不吗？现在正在查一些社会上的不安定因素，您倒好，你还党员呢。哎呦天哪！来，再喝点这个，这个有营养。哎，大鹏怎么样了？我看有门儿，妹子，你这招还真灵。表姐，咱们这招是不是太毒了点儿？是不是再换一招？不，咱们就这招了。我看大鹏啊，撑不了几天了。妈，我求求您了，多少您吃点东西。您都3天3夜没吃东西了，这么着您吃一口，完了咱们好好谈谈，行吗？不吃，妈就要你一句话，生不生个孩子？那您也得替我考虑考虑啊。我不听你那些理由，老陈家要是在你这儿断了根儿，我对不起你死去的爹。你现在长大了，翅膀硬了，妈的话你也听不进去了，干脆我死了，留下你们过清静日子。生什么？生孩子呀，不就是个孩子吗？咱们来一个。你说话算数。算数，走，吃饭。以后有什么事儿啊，尽管来找我，啊，就这样啊。好，你们来了，正好，陈大鹏决定生了。怎么了？麻烦了。麻烦大了。麻烦太大了。怎么？大妈，您的经验都哪儿去了？您也不想想，陈大鹏要是不屈服吧，这事儿还好说；他这一屈服，他妈绝食的事儿就既成事实。我已经嘱咐他吃饭了，饭是吃了，可错铸成了。您这事儿办得可不漂亮。就是啊，那您还破坏计划生育，这么短的时间内，您就连着犯了2个政治错误。我只不过劝他们生一孩子啊。大妈，您别说了，我们也知道您不是故意的，您只是在理解政策的能力上出现了点问题。依我看呢，错误的事情咱们谁也不再提了。您提前退休，也好推卸责任。我们呢，也能帮您承担一下。什么？什么呀？您说了吧，皇帝轮流坐，明年到我家，您当领导当的时间也太长了吧？绕了这么大一圈子，你们是想赶我下台呀？没有，我们只是想请您退居2线，可以犯点错误吧？别来好听的。王松，干嘛吞吞吐吐的？大妈，直说了吧，现在全国都在搞改革，咱们中心也得改革一下。况且，咱们国家已经废除了干部终身制，您也不是不知道。
好啊，我成天在外头忙，你们在家里搞宫廷政变了。你们的心思我还不知道，把我赶下台，你们一个正主任，2个副主任都当上官了。告诉你们，死了这条心吧。我是小车不倒，只管推，一直推到2000年。杨金英，你是什么表姨呀？啊？你是谁家的表姨呀？啊？你究竟是干什么的？说。我是这儿的领导。他真是你们这儿领导吗？暂时还是。哎，是行，咱就说说你们这领导。我们家本来生活的好好的，是吧？你们这领导闲的没事儿，硬插进来，给我们全家都给搅和了。是，你说我们生不生孩子碍你什么事儿？这是我的工作，是我们的服务项目之一。嘿，你们看我这……别，好好说，慢慢说，别着急啊，慢慢说，慢慢说。我爱人已经正式向我提出了离婚啊。我母亲神志恍惚，跟医院躺着呢啊。今儿我妈要是有个3长2短，老太太，我要不看着你岁数大，哎，你说你这么大岁数，你干点什么？干什么？哎，你缺德不缺德？别拦我！我今天我你们这什么单位？这种话。看起来我是真老了。我干了什么？我不过是劝他们生个孩子，把日子过得更有滋味一点。可怎么会？大妈，你要干什么？你说的对，我是该退休了。哎，大妈，您还不到岁数。你别安慰我，我知道，你们早就想让我下台了。我下去了，四姐，你来当正主任，夏雨、王松，你们俩干副主任。哎，你们要是需要个当兵的，打个招呼，我再回来补偿。大妈，哎呀，大妈，没那么严重，您还真当真了。就是啊，大妈，您就真的忍心离开我们吗？你们别劝我了，我下台，我一定得下台。四姐，你就大胆干吧，大妈总算把你扶上马了。夏雨、王松，你们不是一般人了，以后不要耍小孩子性子了啊！我走了。我走了。大妈。大妈。